护，请注意安全。这个是怎么回事？兄弟，我这里看不到。这是所有的吗？从那里面挑2个最重要的，你无论出现什么一次修改率，或者是大个提交成功率，或者是8个一次修改率。这激活的怎么这么多啊？
完成里程0英里，平均配速0分钟每英里，当前心率9、10、9次每分钟，继续加油。